接下来我要为大家带来的一首绝对是耳熟能详啊，它的意大利文叫做 Nessun Dorma， 它的意大利译文是没有人能够睡，能够成眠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公主杜兰朵下令要全程不能睡，一定要猜出卡拉父王子的名字，因为他一直都匿名。那就是这样子的有趣的故事呢，混合了中国的元朝，还有我们的中东到中亚的这些小国的故事。这就是现在普契尼知名的 Nessun Dorma， 我们翻成公主彻夜未眠，但是真的是今夜没有人能睡，今夜无人能眠，就是 Nessun Dorma。Thank you.